这2天因为嗓子疼啊，我就自己呢按揉一个穴位啊，这个穴位啊就是一个鱼际，就是我们大拇指这上来以后啊，这个最突出的地方摁下去非常酸胀和痛啊。那么这个鱼际呢，它是肺经上的一个火穴，也就是清热的穴位。那你说嗓子疼发炎嘛，它就是一个热象啊，所以呢，我就用逆时针啊转9次。有朋友问为什么补了要转顺时针转9次哈，泻要逆时针转6次呢？这是我们传统中医啊留下来的一个说法啊。关于这个数字啊，也是有很多天机的，以后有机会再探讨。如果大家嗓子疼咳嗽啊，特别是呢你的这个痰啊有点黄色啊，这都是热象啊，所以呢就可以按揉这个鱼际穴来清热解毒。小穴位大健康，您不妨试一试。